这台发动机已经拆解完了啊，来看看。我不说，你们应该也知道什么问题，大家可以把答案先留在评论区。这台别克新君威有2个故障现象：仪表亮机油灯，发动机哒哒哒一响。第一个故障现象，机油灯报警。咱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机油泵的滤网已经被严重糊死了，机油压力不足，所以说呢，机油灯报警。第2个故障现象，发动机哒哒哒一响，是机油压力不足，正时的胀紧器卡死了，还有液压顶柱呢工作发出来的。咱们再看发动机内部啊，所有的零配件都已经被严重糊死了，缸盖上、油底壳上，还有气门室盖上，到处都是，机油的油道也被堵住了。这台车一直在家门口的一个小店保养，维修的时候啊会跑得远一点，到我们门店来。这几天呢，发动机出现哒哒哒一响，检查以后啊不得了，发动机的内部全部被这个厚的气碳糊死了。这种情况就只能是分解发动机来维修，不用说也能明白，这种情况是加了假机油了。那如何辨别真假机油呢？其实我也没有很好的办法，但是要给大家2条建议。第一呢，要选择正规的门店来保养；第二，不要选择低于市场价格太多的小保养。用车养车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内留言。